哎呦，你这动静也太大了吧！今天能成功吗？没办法，冷冻保鲜测试嘛，肯定要把这个探头提前给它埋到里面去啊。不用，今天我们用这个 M 负载包。这个虽然贵一点但是测试的结果更加准确。其实用这个 M 负载包去测试啊，它的冷冻的温度性能测的能更精准。那现在很多冰箱真的是这个冷冻科技的进步，就是冻完的肉化开之后跟新鲜的一样。那我就不用切了，迫不及待了，赶紧开测吧。大家好，我是甜筒，是不是很奇怪呢？为什么今天子昂不在，而是我啊？因为今天子昂出差了，所以呢，今天就由我来代班了。今天这个多快好省，使命必达的口号我来说出，确实挺好的，自己可以做一个主场的感觉。那话不多说就直入我们的主题了。之前我们有很多的朋友都在我们的后台留言说，冰箱到底该怎么挑？那今天呢，我也请到我的好朋友，我们的支店小春哥，大家欢迎一下。嗨，大家好，我是小春哥。那非常高兴今天来到加油采销团去做客。那今天呢，我们也是带着任务来的。那今天呢，有20台冰箱要逐一的去评测。我们一起呢来看一看，到底什么样的冰箱适合大家。对，然后推荐给我们的粉丝朋友们。对。那今天这么多款冰箱，我一个人肯定是扛不住的。所以呢，知道小春哥来，我也把我的好搭档，我们的宋腾哥冰箱的采销一起叫过来，让他帮我们一起好好看看，怎么去给我们的朋友们推荐到最好的产品。也欢迎我们京东的采销腾哥。很高兴能和田总还有小春哥一起做这期视频，能够真正的帮大家去挑选出更加合适自己的一个冰箱。今天确实是个大工程，我们有整整20台冰箱等着我们测试。那么话不多说，我们也马上来到我们的实验室，大家记得1键3连给个支持哦。那我们在粉丝群其实做过调查，就是发现大家在选择冰箱的时候呢，普遍有一些共性的问题去关注，比如说串味的问题面板用料的问题。那两位从你们的专业角度来看，就是还有哪些是值得关注的呢？其实总结下来我觉得就4个字。首先第一个呢是冰箱能不能多装东西，它容积够不够大。其次呢是我们的上冻够不够快，然后呢我们整个的一个保鲜功能好不好，以及占地省不省。所以4个字是多快好省。这样一个多快好省，我还以为你要说用料好不好呢。但是现在大家其实也非常关注保鲜。对，保鲜是我们一个核心参数。对。那这一方面其实腾哥你是怎么看的？那我相对比较关心性能大家看这个冰箱的一个开门结构，那比如说对开门，它的结构相对是最简单的，然后容积又大。价格角度来讲的话，性价比很高但是它收纳的角度上来讲，它没有那么多格子不像十字和法式对开门。然后比如说十字对开门，它的温区就多；法式的话，它更加适合这个放一些比较长条形的东西。比如说，我就拿这个芹菜来讲，这个长芹菜，我把它放这种对开门，它这个冷藏区它可能就放不下，我得把这个芹菜折断我再拿这个大羊腿举例子。那这个十字门，我们放冷冻的话，不管说十字门的冷冻还是对开门的冷冻，那可能这个羊腿相对来讲它又过宽了。但是如果说放在法式里面，它就可以放下。这就是法式它纯这种长条形状的产品的一个优点。是，对。那这么一分析相信大家就更加的清楚了。那不仅门的结构不仅是好不好看的问题，还是空间利用怎么更有效的问题。其实不止如此就像你看我们这个温度的稳不稳保鲜效果好不好，以及我们除菌除味这种讲究其实还是很多的。对，怪不得现在大家都这么卷。比如说用底质去散热，超薄零嵌的冰箱，600毫米的厚度其实可以完全的嵌入到橱柜当中去。然后我们这种零嵌或者说我们平嵌也是这种2侧不需要额外留缝的，是0厘米可以正好嵌入的。那你说要是10毫米以上的话，那其实就不叫零嵌了擦亮眼睛很多人也在问呢，就是这么多功能其实会有点挑花眼，就是不确定哪些功能是比较实用的，哪些功能就是比如说是像智商税非常理解。说的不如唱的好听，那写的再好也不如货真价实来的实在。对，那是不是智商税，我们测一下就知道了。其实没有任何一款产品它说可以满足所有人的需求，因为每个人的需求都是差异化的。对，根据测试，然后根据大家的关心的需求，大家就可以很好的去选一台冰箱。那我们从颜值和销量给
提了一个清单，技术上由这个小陈哥跟我们一起把关，那每个都是各具特色的。好，那今天呢，我们这台的样机也是非常全面的。小容量呢有我们新飞的260，还有我们荣升的319。那大容量对开门冰箱呢，我们创维的501，十字门呢足足有5台我们荣升的这一个503，海尔的472，包括我们海尔的这个518以及卡地的这个501。那法式门体的话呢，除了我们荣升的这个319以外，还有 TCL 的466，Leader 的一个506，然后包括我们卡地的这个550你别说全都是大品牌，而且都是这种热度特别高的产品。那其实我这边也给大家带来了一些就是合资品牌的一些冰箱比如说有这个博士的一个宾利方，也是刚刚上市的新品，包括松下的大海豹也是新品东芝的畅销款大白桃都是很多人种草的高颜值产品，包括日立的一个750，它的旗舰机4万块钱的大冰箱西门子的这个无界的512也是刚上市的一个新品，包括 LG 的508制冰机冰箱也是新品，然后三星的爱神冰箱。也是这个我们明星代言的，就是金城代言的一个新品，对，基本都是新款。就是我看到这些冰箱，首先我觉得现在冰箱颜值真的是不低。对，那尤其像 LG 的这个制冰机，还有日立的水晶玻璃，那东芝的大白桃真的是很火。所以说我在小红书上其实看到很多菜单嘛，相当于他家里就放了这个日立的这个大冰箱，就是它可以当一个全身镜去使用，所以它整体呈现出来的效果非常好。那个确实好看，打开一瞬间我就种草了。但是好看之外非常详细的测评我们已经做完了，那我们一起来看看这些冰箱的基础的性能吧。冰箱的冷冻能力直接影响到了我们这个肉质的形态和它的营养的一个留存。那因为它这个我们的牛肉、羊肉呢，它的这个其实是有细胞壁的。如果说冷冻能力强的话，它是可以直接从内到外的冷冻住的。如果冷冻弱的话，慢慢冷冻的话是很容易刺破我们的细胞壁的，也就导致我们营养、蛋白质的一个流失了，包括肉质也会发柴、发硬、发白。那么今天的话呢，我们就是主要先测一下我们冷冻力怎么样，温度够不够稳定。通过测试温度和设定温度的一个标准，这个差越小，那说明我们这个冷冻控温的这个能力就越强，那我们给出的一个分数也就越高。那冰箱首先就是要稳定的保持较低的温度，所以呢，我们在一个恒温恒湿的测试环境里面，用各种标准规定的设备和负载来去测试冰箱温度的稳定性和冷冻室的冷冻能力。那首先从这个温度的稳定性上来说，那这些冰箱的整体水平都是相当不错的，因为都是给大家推荐的比较好的产品。当然差异也是有的比如说像这个博士、卡萨帝、海尔、西门子，那整个温度曲线上来看的话它的温度和设定的温度各个点位的一个标准差，它是比较小的。然后像是美的荣升、TCL、松下、东芝、LG、三星、日立，包括它整体的温度稳定性也是都不错的但是可能个别的型号有一些点位它的温度和设定值有略微的一点差异。其实最主要的就是我们这个冷冻能力的一个差异了。那就是我们这一个 M 负载包从20度降温一直到我们的零下18度这个时间，还有呢就是能不能稳定的到达这个温度，还有这个差异就是比较大的了。目前我们已经看到冰箱的这个恒温功能了，那接下来的话，我们也可以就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冰箱的一个噪音测试。现在呢，大部分冰箱已经做到基本静音的一个效果了。不管是冰箱，其实很多电器它在运行的过程中都会有这个噪音的一个产生。分贝的话，它在30到40，是我们觉得相对比较安静的一个环境，它相当于就是在图书馆的低的一个噪音。一些这个睡眠浅的朋友如果说高于40分贝的，可能对它有一些影响。尤其是现在很多就是小户型的这种房间，它的客厅跟卧室都是在一块儿的话，那噪音大的话，对它的睡眠是有影响的。这个其实跟我们这个温度的稳定性也有关系，因为温度越稳定，它就不用频繁的去开启它的压缩机，所以温度稳定的情况下，它就可以做到一个就是长期的一个保持静音。那我们呢用分贝测试仪对每个产品进行测试，然后呢去记录它的噪声变化情况。那静态的噪声和启动噪声都是记录下来了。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测试结果，感兴趣的呢也可以截图保存。那根据测试结果来看噪音方面呢，其实我们国产品牌已经做得非常不错了，基本是在这个35到这个38分贝之间从人耳来听的话呢，其实是没有什么特别大的区别但是其实出乎我们意料反倒是这种日韩品牌的，那在这部分的话它的噪音相对稍微要高一点，比如说松下、LG， 甚至是这个4万的一个顶配的日立冰箱，在运行的时候是能听到一些温明的小声音，但是这个声音当然都是在国标以内的像是博士卡萨帝、美的这些品牌，它的噪声控制的更好一些。那这个我们推断可能是由于这个日韩这个冰箱大部分是带了这个制冰的功能，所以它整体的会有这个些许的一些噪音。
那现在冰箱的耗电量也是大家比较关心的事情。不过大家也知道，就是挑1级能耗的冰箱肯定是没错的。那就算是1级能耗，它用电量其实也是有一些差异的。是的，所以我们提前1周啊，就把这些样机都寄过来了啊，然后进行了一个用电量的一个测试，在正常使用的情况下，看看各个产品它的表现如何。首先是我们新飞的260升的小冰箱，它的24小时的一个用电量只有半度电。那我们荣升的一个319的话呢，是0.64度电。就算是400到500升这种大冰箱啊，它的耗电量也平均是在我们的0.8到0.9度之间啊，有制冰机的这种耗电量会普遍大一些。对。那我们现在冰箱整体的能耗啊，都控制的还是非常不错的。那我们做了这么多的性能测试呢，有没有可能从颜值上来去再帮大家挑一挑呢？啊，当然没问题啊！现在市面上的冰箱啊，颜值卷得很厉害，而且不仅卷这个造型，还卷这个用料啊！你看现在咱们选的这些冰箱啊，个个都比较好看。分享给大家一个决策的一个依据啊，就是面板的材质啊，它这个档次从低到高，依次是钣金啊、VCM 覆膜，包括 PCM 彩涂板，然后 PPM， 然后再钢化玻璃，然后还有不锈钢。那我们接着给大家来一个细致的到每个型号的具体用料。那像我们新飞的260，像我们创维的501，荣升的这个319，然后包括我们 TCL 的466，然后包括我们 Leader 的一个506啊，基本都是我们这种钣金的一个材质，容易清洁，然后耐刮性的话呢，稍微会差一点点。那更高端的话呢，基本就是我们这种 PPM 的一个面板啊。那它这一类的话呢，就是色彩啊颜色会更丰富一些，而且呢更不容易产生我们这种划痕。其实万元以上的这个冰箱主要是都是玻璃面板的居多。啊，它这个整体的话，颜值更高，色彩更加鲜艳，清洁也更加的方便。所以就是除了面板用料，还有刚才说开门结构这些呢，都是颜值的一种体现。那好看不好看？就是刚才我们说过啊，其实开门结构它还影响空间的使用和安排。那我们其实也对它们进行了一些测试。那对开门的这种容量呢，普遍我们在500升以上，甚至很多是600、700升的，我们叫大对开。那它呢是一个纵深非常深，然后很适合说我们去囤货的。十字对开和我们法式的话呢，在大容量和这个分区存储上面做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均衡。比如说我们 TCL 的一个466 ，Leader 的这个506。卡地的550这一类的产品，就是比较适合我们中式家庭啊这种法式多门的一个布局。那它的这个宽和这个进深都是足够的，足够容纳我们这个大概是个10寸的一个，那就是很大的一个蛋糕。对。那其实像这个松下的515这个大海豹，它这个分区设计的更偏向这种日式的，就是精细存储的这种模式。它抽屉相对比较少啊，然后但是它的停座很多啊，可以放我们各种的那个饮料。它用的这个大部分用的是顶置的一个压缩机，这样的话它可以就是留出来更多的下面的这个冷冻空间啊，整体的空间的利用率会更高一点。而且就是像很多日韩系的冰箱，它都做了一个制冰的一个功能。对，所以现在大家还是要按照自己家的使用习惯，然后去选择适合的开门结构的冰箱。那夏天到了，就包括像冰箱里的西瓜也是少不了的。那如果没有一个净味效果好的冰箱呢，吃西瓜，可能就像开盲盒，就不知道是什么味道了，串味儿了。其实这个真的深有感触啊，因为就是你像我们不管是西瓜也好，还有像什么燕窝也好，然后包括像是那个冰淇淋也好，它是很容易吸附到各种气味的。就是这种除菌净味啊，真的是我们下的这个刚需了。那除了说我们这种就是一个相对于我们这种基础的这个除菌净味的方式呢，就是我们这种物理的这种吸附方式了，可能类似于说像是我们的一些这种活性炭啊，可能放到冰箱里面，就是它这个被动的有菌或者有无异味，它开始吸附了。那其实我们这种技术升级之后呢，其实还是做了非常多的革新，比如说像这种什么负离子呀，或者说是一些什么的这种EPP 呀，这种主动的这种除菌净味，它是一种巡航的，会有更好的效果。那经过测试啊，4000价位段以内的这些产品基本上是一个被动的一个除菌的一个技术，比如说海尔的黑金净化，包括荣升的一个银铜离子净味它的效果稍微差一点。那4000元以上的中高端产品基本上是主动的一个除菌比如说这个海尔的 EPP 超净，包括美的的一个 PST 19分钟急速净味，包括荣升的一个 IDP 除菌。高端的产品它不同的舱室分区叠加的一个抗菌净味技术都是不一样的，它效果会更好。
其实聊了很多就是跟测试有关的内容，但是呢，今天咱们测试的冰箱从入门到高端其实都有。像这种大件的家电啊，它还有一个问题是大家比较关注的，就是它的安装和售后。那不论花多少钱，那消费者呢其实都想享受到好的服务。是。那京东的服务呢一直是有口皆碑，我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第一个的话是我们这个以旧换新，我们是送去同步的啊，送新的同时会把旧的一起取走。那此外呢，我们京东也保证180天的只换不修啊。正在装修的用户们也不用担心啊，我们现在下单也是可以预约半年之后再送货的。那此外呢，我们卡地品牌的部分型号也是在618期间参与了我们一个60天的免费试用啊，免费是。然后此外呢，还有我们这个免费的送货上门啊，不满意的话呢，也是我们免费的上门收走。那同时呢，我们这些合资品牌啊，也会有一个在180天之上的一个4年的全保。值得一提的是三星冰箱啊，它的压缩机质保是20年。对对对，我的 Plus 会员已经续到不能再续了。好吧，那这么多的测试呢，我们已经做完，然后呢也聊了很多关于冰箱选购的内容。谢谢两位京东的彩销呢给我们带来这些产品的测试，上面所有的测试环节和结果都看明白了。但是呢，普通用户啊其实并不想去看你们这些密密麻麻的数据，只想推荐比较合适的冰箱，像操作页。对对对，那比如说，首先就是租房，我现在租房，那我应该买什么样的冰箱？其实我们这一次这个新飞的260升冰箱啊，性价比是非常高了，它特别适合就是1到3口人去使用。那首先200多升是足够你去放下的各种饮品的，然后平时一些小的蔬菜什么的往里面放也是没有问题的。然后它呢还有一个44升的一个变温室啊，就是你这个冷冻不够把它变成冷冻，冷藏不够变成冷藏，还是蛮灵活的。那此外呢，是我们这个龙升的一个319啊法式的一个小法。那这个冰箱的话呢，是我们京东今年的大单机，价格是绝对劲爆的。它结构上面的话呢是一个法式嘛，比较小巧，但是有一个母婴空间啊，同时300多升的话也是一个30口支架，完全足够用的。对，这个空间上听起来做了很多的这个就是巧思。那如果是5口支架应该怎么选呢？如果大家庭的用户啊，就是家里它需要这个容积要大一点，比如说西门子这款512升的一个无界冰箱，它整体容积相对比较大啊，基本上我们5口支架1周的食材所需是足够的。另外的话，它整体的外观很漂亮，纯白色的一个外观和无界平嵌的一个设计然后它配置也不低，和那个博士的一个宾利方497一样，都是有个独立的3档的一个变温室，提供了一个灵活的一个温度调控并且配备了这个抑菌清新的这个技术。还有同样采取了我们这个对开门设计的一个创维的501那它相对来说首先是个1级能效加上双变频，然后也有我们这个2代的一个除菌。那同时的话呢，相对我们这种合资品牌的话呢，它的价格也是更香一些的。那我们 TCL 的一个466呢，也是一款超薄零件的设计配置也非常全，像它这个纯白的配色，无缝的嵌入，整机的厚度呢是580毫米也是一个法式的，还有我们一个主动除菌的一个模块。那中高端冰箱该有的配置呢，它基本全都有了。那下一个推荐的呢，就是我们海尔的一个472。那这一款的话呢，也是我们的一个重磅新品是我们的一个十字门，然后也是个超薄零件，整机厚度是594毫米，留了一个6毫米去给我们的一个插座区去做一个预留，还有我们一个-20度到5度的一个26档宽幅变温，可以随意调节任何一个档位的温度，还搭载我们一个全空间 EPP 的一个除菌精卫系统这个冷冻区、冷藏区带来我们一个干湿分储，都是一个非常性价比高的。然后还有我们这个龙升的503呢，也蛮不错的。哇，听起来非常不错。去年我们看它的深度然后整个的设计，觉得真的是太卷了，非常的厉害。那如果是准备要小孩的家庭，那我们应该怎么选呢？对，其实我们就是现在针对于我们这种母婴家庭其实有非常多的一些专门的一些配置。那比如说像是我们这个松下的515卡地的这个501、550包括我们三星的这个501，然后包括我们之前讲的那个海尔的472还有这个 Leader 的一个506，它们都是就带有我们一个专属的一个母婴空间。那像我们有些就是这种-30度的生冷然后包括我们一些红外的一些制冰和一些杀菌的这个功能，都是非常好的，很适合说我们这种免疫力比较低的人群，然后去做到一个入口食材的一个安全。那像我们这一个东芝LG、日立都是我们这种颜值非常的好的一个颜值担当，也带有我们这种制冰机的一个功能。当然了，它这个价格的话呢，也是稍微偏高一些的。不过这种就是细致的收纳我觉得还是蛮有优势的。哇，这么一梳理，就是真的是太清晰了我觉得你们俩对于冰箱的型号真是门清，是不是太好了？那
抄作业的小伙伴呢，可以直接下手，太香了。那我们把这些冰箱的链接呢，也给大家整理好，放到了评论区。大家看到这期视频的时候呢，可以去查看一下。那横屏的这张大表格也给大家整理好了，看起来呢一目了然。希望大家呢可以选到自己喜欢的冰箱。好，那最后呢，非常感谢彩销小伙伴腾哥和甜筒和我们一起来去完成了这期横屏，希望呢这期视频可以帮助到大家。大家在这里呢也别忘了多多的一键3连，欢迎评论，记住了，买冰箱，来京东，我们下期视频见。